兄弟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我看你这打了一盆了，你这一盆干进去还有口啊？你是干什么的？我也是钓鱼的。钓鱼你去钓你的鱼啊，你管我干嘛？没有，兄弟，我就是给个建议，因为我这个地方我经常来，窝子少打一点还可以钓一点鱼，窝子一打多连一口都没有，真的我不骗你。我钓了10几年鱼，每次就这么打呀，我10回有7、8回可以报复，有什么问题？那你是真大师，那看来是我冒昧了，好吧？因为我是经常在这里钓，我每次只打一点点窝还能钓一点，打多了就是连一口都没有，所以我只是友情的提示，没有其他意思，好吧，兄弟？听你这个意思，你钓鱼很牛的样子，要不今天我们掐一场？都是钓鱼，都是鱼了，那都没有必要了，好吧？那兄弟，那你就当我没说，你慢慢钓，好吧？搞半天吹牛逼还不敢接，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你说怎么比嘛？好吧？钓鱼嘛，肯定比渔获啦。渔获？对啊，看谁钓的多。对，钓的少的把渔获给对方，钓的少的把渔获给钓多的。对，有什么问题啊？敢接？没有问题。那你等下别后悔了，兄弟。我也想后悔啊，钓这么多年鱼了，我对我实力还是很有信心的。实力不允许，是不是？对呀、有什那看么问题啊？来你这底气很足啊，钓鱼应该是必须的呀个高手。那行，那我们今天就拿渔获说话，好不好，兄弟？ OK， 好，去吧，去搞，等着你。好，那行，这个兄弟一看就知道是有底气啊。今天拿实力说话，看这个兄弟搞不搞得赢他啊？走，开搞。今天就坐这个兄弟的旁边啊，这个地方刚好是象牙的，然后这个水面还有点大。但是呢，我看着刚才那个兄弟那一盆窝子干进去了，以我对这个地方的了解，应该是钓不到几个鱼的啊。现在这个冬季鱼食量也不高，活性也不大，鱼也没那么多，打窝还是要精细一点、精准一点，所以我感觉今天赢的可能性会比较大啊。今天打窝还是简单一点啊，还是这个无味江湖的红虫蚯蚓颗粒，直接打2勺。走你！漂亮！中鱼之后再几颗几颗的补。鱼竿咱们用的是一个突击连的小中和，6.3米的啊，主线是10804 5号袖钩，2.5克的浮漂，直接还是红虫啊，还有拉这个红虫也要不停的抛，不停的抛竿，因为这个红虫虽然没有雾化，但是它有散落，散落下来的红虫就会招鱼，所以要不停的拉，拉的频率要稍微快一点，口会更好一点。走你！频率越快，口就会越多。终于来了个小咖蜜。别看这鱼不大啊，吃食还是蛮凶猛。下去，来，哎呀，鳖鱼，漂亮。是。什么鬼？双尾。按这个架势下去，今天要爆户啊！来上货，鲫鱼，我去，漂亮，可以啊这。来，哎呀，鳖鱼，漂亮。又来个鳖鱼啊！第4条鳖鱼。这条大，这条大，7、8两啊！来呀，哇，真亮！下去，来，哎，鳖鱼，第5个。又来一个鳖鱼，打出来也可以钓到。这刮风了啊，有点太冷了。收摊。来，这是今天钓的鱼啊，不知不觉还钓了这么多啊，这应该有个10几斤。走，我们到时候跟那个兄弟去 PK 一下。
看你个盘6、7个边鱼，我今年加了几个大板鲫，普遍都是23两，大的很少，但是还行吧。来展示啊！我今天现在鱼是确实不好钓，能钓这个鱼，我对鱼很心满意足了。我们就拿去跟那个大兄弟 PK 一下。哎，兄弟子，我要走了，这是我钓的鱼，你钓怎么样啊？你看能不能够跟你比？那你要多一点点。你没钓到吗？呼的下来，肯定没钓到的，只是没你多而已啊！你赢了嘛？那就是我赢了，是吧？对啊，今天只是位置没做好。经常我以前都是爆呼的，只是今天可能位置没做好。今天是位置没做好，碰到了那10回中间打过2回，中的其中1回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对呀、那行了，那你把鱼倒给我吧，那愿赌服输啊，是不是？这个没问题啊，来，倒给你。这没钓几个啊，我还是窝着打多啊，兄弟，我们其实没多大意思，那鱼我是不要的，我就钓鱼也是鱼好玩，好吧？这鱼我也给你了，你要不要？我也不要鱼。你也不要鱼啊？对呀、我也不要鱼啊。你看你要不要？不要我就放了，我就直接倒进去算了。我觉得带回去送人也可以啊。我真的不要鱼，我平常我们钓鱼人哪缺鱼吃？你倒掉吧。啊，倒掉，倒掉浪费了，要不要倒到你库里好吧？倒给我。倒你库里，倒你库里。行了，那我又拿去送给别人。那就谢谢大师了。